这是我们老板坐了5个小时的高铁从湖南聘请过来的特一级厨师，他是刚来到我们饭店就架起炉子做了一道正宗的烤全羊，成本只有300-400块钱，售价呢却高达2880。就凭这一道菜，直接就把我们老板给镇住了。这位特一级厨师呢，他不仅会烧烤，而且呢湖南菜做的也是特别的棒。今天是他第一天上班，他是为了展示自己能够给老板留下一个好的印象。下面呢，他要用这个圆茄子做一个他特别拿手的湖南菜。这时呢，我们老板对厨师长说：“赶紧用手机把这道菜全程给他录下来，等过2天他走了以后呢，方便咱们研究再学习。”刚才他是把这个圆茄子一劈4瓣去掉里面的瓤，然后他用斜刀全部都给它切成了菱形块。现在他要切的是这道菜的辅料：葱丝、姜丝和香菜段。他是又拿来3个蒜米切成了厚厚的大薄片。看到没有？这道菜的成本只有一个圆茄子1块钱左右，再加上这些辅料，成本最多不超过3块钱。等它做好以后，这道菜的售价却能达到48元。制作过程呢也是非常复杂，一不小心就废了。他说一般的厨师看个3-4遍他都做不好这道菜。现在呢，他是往锅里倒入半锅干净的色拉油，给它烧至5成热的时候，赶紧拉下来跨到边上。切好的茄子呢，必须得用清水加上白醋，反复的清洗5-6遍，再给它控去多余的水分，用毛巾给它擦干了，然后再往茄子上撒上一层玉米淀粉，给它裹匀实以后，再加入一点水，然后呢，再给它裹上一层厚厚的生粉。他说，只有这样炸出来的茄子才更加的酥脆，不容易回软。加入白醋清洗出来的茄子呢，炸出来更加的洁白无瑕。这些茄子裹好生粉以后呢，给它放进5成热油锅里慢慢的煎炸。这个过程呢，大概需要3分钟左右，炸至外表酥脆就可以了。茄子捞出来以后，再把油温烧至7成热，再把茄子倒进油锅里进行2次复炸。他说用这个方法炸出来的茄子，你放3天都不带回软的。把茄子捞出来以后，再打入少许的底油，锅里依次加入葱丝、姜丝、蒜片、辣椒段和几个花椒粒，小火呢慢慢的给它爆香出味儿。然后呢，沿着锅边再烹入少许的米醋。这时呢，再往锅里加入一点白糖和冒油，稀释融化。再加入少许的鸡精、谷氨酸钠、少许的真骨油，开大火快速的收汁，使汤汁变得浓稠起来。再勾入少许的水淀粉以后，把这茄子全部都要怼进锅里来。现在它是以每分钟59秒的速度，快速的把茄子给它翻炒均匀了。最后呢，再往茄子上面撒入富有灵魂的香菜段搭配颜色。大家感觉这道菜定价48元到底合不合理呢？